杨佑，杨佑，你可不可以跟我在一起？你可不可以跟我在一起？我的意思是。 你可不可以收留我？我的意思是，你可不可以收留我？是这样的，因为我爸老是逼我做一些我不喜欢的事情，所以我就跟家里断绝关系，跑了出来。现在身无分文，又没有手机，也找不到住的地方，而且我只认识你一个人，你可不可以帮帮我？ 是这样的，我爸总是逼我做我不喜欢的工作，我就从家里跑出来了。可是我现在身无分文，没有手机，也没有住的地方，我就认识你一个人，你可不可以帮帮我？我叫陈氏，今年二十三岁。陈氏你好，我叫杨佑，今年二十二岁，是一名技，呃，无业游民。 现在真的是一名无业游民。我现在，不在梦里也能看见我了。 碰、哦哦，你不能碰，也不能抱。我是你的，怎么不能碰，不能抱？是你，真的是你。 是我，所以要记住，不要超过两百米哦。 绝对不会离开你。<noise>